你别，你可千万别看。不信这个邪。不信邪的下场就是人被狂风吹倒，爬不起来，墙上的装饰也散落一地。苏拉台风2号凌晨3点半左右，在中国广东珠海沿海登陆，不仅引发海水倒灌。 最大风力更达14级，带来恐怖灾情，行道树遭连根拔起，还有车辆开到一半被压中，造成1死2伤的悲剧。另外，福建则是多地淹水，水深达成人腹部，不堪一击的组合屋瞬间就被洪水冲走，幸好没有人因此伤亡。眼看风雨大到出门都有危险，深圳有8000多名工人原本住在组合屋，赶紧到体育馆停车场避难，因为他们那个在工地里面住的都是板房，所以台风如果来的话还是不太安全的。幸好风雨陆续减弱，但后续还有海葵等台风不容小觑。3立新闻徐少珍报道。